掌声。他这。同学们，你们好，我们又见面了。欢迎收看《快乐汉藏语》。我们先来复习一下上节课所学的内容。老主座，今年老大了几百个数学，大家自己老着学经验。同妈的老的公民弄的能下就这些。下用。光节。光节。严正。严正。朴素。朴素。爆笑。爆笑。兴奋。兴奋。嘎住。嘎住。许多年过去了，陶罐还是那样光洁朴素。许多年过去了，陶罐还是那样光洁朴素。老忙不如他那样，咱可得打容，俺人养皮脏了，再都点把些热。老忙不如他那样，咱可得打容，俺人养皮脏了，再都点把些热。好了，同学们，让我们来看一看今天所要学习的新词语、新句子吧。呀，老主座，大家今年的带领俺这个用语别，他年当去撒巴了几大啊？名字啥吧？掌声。他这。愿意。对面。情况。因此。英子不愿意让同学们知道他的情况。因此，让人家念出的，老主错了，很久没上来了。嘉玲，你知道残疾人自强不息的故事吗？那座，这王宝先生的别在后面是别当就可以呢。知道一些。看一个呢。我给你说一下残疾人英子同学吧。我见了王宝先生，英子也念这几些啊。好。对呀。一天，语文老师让同学们轮流上讲台来讲故事。娘西了，家一个感觉，老妈热热热吃的都要用呢，当这些就罢了呀。英子不愿意让同学们知道自己是残疾人的事，所以犹豫着不愿意上去。因此，若让王宝先生这样被难受的，老妈错了很久没上班，天上都急，吃的顿着没上来。老师是新来的吧？对呢，哥哥的啥办应着的呀？是，他不知道情况。英子还是在同学们的注视下一摇一晃地上了讲台。此时，同学们给了英子热烈的掌声。是啊，哥哥觉难受的很美。他妈老多男家插去每个小米屋，我强求些你吃的都上了。第一次，老多去他们热大大你干死去吧的。英子她真勇敢。哦。因此，我妈帮忙去的呀。好了，同学们，看完了这段情景动画，你们知道这些词语的含义是什么吗？呀，老主座，我认得了的词语就是，大家记，第二个名字三批个搞定了记得。他念这些。掌声就是拍手发出来的声音。他这呢，拉比他们大把的行为这了过。愿意就是乐意、情愿的意思。对面呢，
让个越南地区没办了些。情况，情况就是事情在发展过程中表现出来的总体状况。因此呢，有当下话，我不说这大越别能办了些。同学们，了解了今天所学的新词语、新句子，现在让我们共同来读一读吧。老主座，第一个名字三班的呢，老中写杂记，大家今年的经典啊。伦敦下酒，掌声，掌声，他着，他着，愿意，愿意，得米，得米，情况，情况，因此，因此，英子不愿意让同学们知道他的情况。英子不愿意让同学们知道他的情况。因此让你这年出的老主错了，很久没上来人。因此让你这年出的老主错了，很久没上来人。骗子怎么在话？老主错，第二个名字三班呢很爱群，大感觉话你做一切错了就很难接的。我跟他呢道理，对没去把的公园咋个，切去上路去动你两脚。呀，老主错，切去滥用大把的工人。B， 对没，要凶，连着送。同学们，让我们来复习一下今天所学的新词语。老主座，大家去第二路边他呢三八点到下中这些。掌声，掌声，掌声！愿意，愿意，愿意！情况，情况，情况！同学们，今天我们学了一些新词语，让我们来共同书写一下吧。第二，我去他呢三八个中一里，大家今年的禁止一打啊。他着。得米，因此，同学们，今天的课就上到这儿，再见。老主座。第二个路线的年长下来人打地木机。